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旅行观世界，我是主持人小黎。说起古巴，大家第一时间会想到名牌雪茄吧。让人印象更加深刻的是一部关于汽车的电影，因为它的取景地就是在古巴的哈瓦那，虽然很出名，但是情绪游玩的华人却很少。其实这里除了这些之外，还有很多东西让人难忘。当汽车驶进老城时，看着道路两旁破败不堪的建筑，就像电影《盗墓空间》的某些场景，让游客纷纷好奇地打量着面前的一切，感觉到不可思议。整个哈瓦那市区是由一条普拉多林荫大道划分为新旧两个世界，东侧是以西班牙殖民时期建筑为主的旧城区，当地人亲切称之为老哈，而西侧则是新城区。说是新城区，其实已经有将近300年的历史，街道两旁的楼房都有稍有粉饰过，但是岁月的斑驳仍然在街道两旁的建筑留下印记。这里随便一栋建筑搬出来都是好几百年的历史，可是这些老建筑物的破损情况非常严重。昔日那些美丽的浮雕装饰的墙壁古典韵味十足，然而岁月太无情了，不少建筑物上长满了野草，甚至从楼顶伸出大树，昭示着这里已经走了很远的历史。古巴也是老爷车的聚集地，这些造型夸张、色彩艳丽的老爷车形成这里的一道风景。当你坐上一辆出租车的时候，说不定这就是一款绝版的跑车了。而在街道的停车场，你会发现许许多多色彩艳丽的老爷车，而且毫无重复，让人以为去了老爷车的博物馆了。古巴人也很喜欢音乐，在街道上随处可见弹奏的艺人，一曲动人的乐曲让许多游客纷纷驻足欣赏。当然，古巴肯定少不了的是雪茄了。古巴雪茄世界闻名，大部分古巴雪茄都是手工卷制的，以保持其上乘的质量。许多人都认定哈瓦那是全世界最好的雪茄。走在街道上，随处可见普通市民悠闲地享用着雪茄，他们戴着宽檐帽，叼着雪茄，那是传统的古巴精神，也是深深刻在世人脑海中的古巴形象。古巴这里充满了神奇，这个国人旅客真的很少，不妨找个时间来一次古巴之旅。好了，这期节目的时间就到这里了，更多精彩内容请点击关注按钮。